四季的华丽之歌，秋天。大自然在这个季节展现了最灿烂的美，最狂野、最丰富的野地景致。一窥大公熊忙着抓鲑鱼的精彩瞬间，其他动物们有惊无险地好好准备着即将过冬的粮食与热量。7月8日周六晚间8点，生态全纪录，四季的华丽之歌，就在公共电视。